鲲、DeepSeek、ChatGPT 几个主流大模型一起炒股，还是实盘，这个比赛太上头了。鲲这2天直接20倍杠杆梭哈，12000的盘子干到了第1名。DeepSeek 稳稳的打工人风格得第2，最惨的是 GPT-5，一会儿做多，一会儿做空，账户直接只剩了2000多。网友的总结太好玩了，鲲是那种人狠话不多，看到信号就上。DeepSeek 是稳健型打工人 ，GPT-5 是典型的纠结型内耗担当。这波热度太大，我就好奇这些大模型到底是怎么做判断的？我们普通人能不能借 AI 的能力看懂一家公司的逻辑？今天呢，我就用国产第一梯队大模型阿里的通义千问网页版鲲 Chat 的深入研究功能，实测一下它到底能不能把财报讲明白。打开网站，点这个深入研究，并且打开高级选项，问一个最近超火的，帮我分析一下特斯拉最近的股价表现以及未来的发展方向。结果他倒好，不直接回答，反问了我3个问题。第一，近期到底是1个月、1个季度，还是今年以来？第二，你更关心技术路线、市场扩张，还是财务指标？第三，这份分析是用来投研做研究，还是商业简报？好吗？这对面是来了一个专业分析师和我对齐需求呗。我简洁明了，1个月技术路线，个人投资决策。这家伙马上哐哐哐一顿思考。这次分析呢，一共分了17步，右边这一列详细呈现了每一个研究步骤的内容。分析呢，一共用了13分11秒，最后形成了一个结构规范的报告，还可以直接下载 PDF 或者 Markdown 格式。我最喜欢的是什么？你看看这个参考文献，要是当初我写 MBA 论文时有这个助手，说不定论文能写得更上一层楼。这里还可以直接创建网页或者是播客，这个有意思啊！以后我的一些思考就可以直接做成个人网站跟大家分享了。还有播客，对，播客更有用，给团队分享也方便。且慢，大模型不是经常瞎编吗？我得看一下它这些链接到底靠不靠谱。可以 ，Stock Analysis， 这可是一个覆盖超过10万只股票和基金的平台，它的数据来源非常准确，包括第三方金融数据提供商，比如 S&P、Capital IQ。随机抽查的链接中有 SEC 文件，有行业报告，都是靠谱的信息源。再上传一份特斯拉电话会议的 PDF， 让它把里面跟 FSD 和 Robotex 相关的数字提出来。这对大模型来说太简单了，刷2下完成了，还能整合到搜索和推理过程当中，更精准的分析。数据看得眼花，让它生成点图表吧，这看着也太爽了吧！最重要的是数据准确，得了，可以直接拿去讲座了。这背后呢，用的是通义千问系列模型中鲲 Image 的能力，可以直接根据文字描述生成各种图表。对，我可以做一份内部报告，但这个字数太少了，试试看让它详细一点，把细节再丰满一下。这体验我直接又多了一个得力助手啊！还有这个普通深度研究和高级深度研究，普通深度研究是1句话换1份报告，高级深度研究竟然还可以1句话换1整套分析工作流。好了，我宣布这个 AI 我收编了，从此以后这就是我的1号研究助理了。AI 的进化真的是快得吓人，怪不得有人让 AI 们扎堆炒股，鲲还能赚那么多。原来这背后藏着一个这么强大的全能研究小分队。有了这样的 AI 工具，我们等于拥有了一个6人研究小分队，一个需求分析师听懂我们的模糊要求，还有3个资料收集员，一个逻辑校对员确认信源不瞎编，还有一个写作秘书，3分钟产出可用报告。这真的太炸裂了，我感觉 AI 时代真的正在把我们变成超人。这是第一次普通人可以拥有专业研究员级别的信息整合和判断能力。我是竹子，关注我，快人一步把握 AI 时代机遇。